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鉴于最近收到的问题比较多呢，所以我准备开一个 Q&A 的问答节目，大概每两周会更新一次。所以如果你有任何问题，不管是吉他演奏相关的，还是跟设备相关的，或者单纯的对我的日常生活比较感兴趣的话，都可以给我留言哦。那私信我，或者说在我视频下方的评论区留言都是可以的，我会定期选一些我觉得有意思的，大家问的比较多的问题，以我最诚实不带过滤的方式回答给大家。所以你还在等什么？赶紧给我留言吧。Hello， 大家好，这里是 Skyline 天野老师。那今天我们讲 Dumble 的第二期，给大家推荐三台 Dumble Inspire 类型的音箱。那在上期视频里面呢，给大家大致介绍一下 Dumble 品牌的故事，它的音箱的特点和为什么 Dumble 如此的著名。那给大家介绍了像 Two Rock 这样的纯粹的 Dumble 复刻类型的音箱。那为了帮助大家更好理解本期视频内容呢，我建议大家先去看上期的视频，那我会把上期视频的链接放在视频下方的简介区里边。那今天要为大家介绍的三台音箱分别是 PIS 的 J-Mode 100瓦， Bogner 的 Shiva 20周年，还有 Mesa Boogie 的 Long Star。那这三台音箱都非常的不同，有各自的特点，但是它们或多或少呢都借鉴了 Dumble 的设计思路，所以我把它们定义为 Dumble Inspired。 那如果你可以在一台音箱里面同时得到分的甜美通透的轻音和 Marshall 紧凑肥厚的过载，那么今天要给大家介绍的三台音箱呢，都在追求这个目标的同时融入了本品牌设计师很多自身独特的想法，所以给大家呈现出来的三台非常不错的、非常全能的、很有意思的音箱，也是我个人非常喜欢、非常推荐的音箱。那废话不多说，那么今天呢，就请大家跟着我一起近距离的接触一下这三台音箱。好，让我们来看一下这台 J-Mode 的面板设计。首先它的面板设计可能说是我们今天讲的三台音箱里面最简单的一个。那么这边就是它的前级部分了，很简单的设计，三段均衡加一个增音度，这个既是音量也是增音度，再加一个 bright switch， 非常传统的 Fender 的这个前面板设计。这边是它的增益级部分，就是它的失真部分，两个旋钮，一个是它的前级输入，也就是这个增益度，后面是个后级输出，它的总音量。那这是它的开关的一个 switch。 那这个通道或者说这个增益级啊，你可以把它理解为一个失真单块，它是依附于这个通道之上的。而且你如何设置这四个钮对这个失真音色出来是怎么样的影响是非常大，这一点跟传统的 Dumble ODS 设计是非常像的。那它这个失真或者过载的音色其实挺特殊的，有点类似于法兹，跟传统的像 Dumble 的失真通道或者说其他一些过载还不太一样，非常黏非常厚，有点类似于早期的 Fender Blackface 那种小瓦数的 Blackface 把功率开满，那后期过载了以后那种非常非常厚、非常非常粘稠的音色。那这边是它的 master 部分，后级部分，这边是 master 音量，这边是 presence。 那我一般我用音箱我喜欢把 presence 跟 master 两个音都开得尽可能大，这样让它的后级充分工作，声音会更加饱满一些。那这边是它的一个 fix loop 的一个控制开关，往上打呢是 loop， 是把它 bypass 掉的， loop 是不介入这个电路的，
往下打呢是通过脚踏开关可以控制 loop， 但是你不插入踏板的时候这个 loop 是默认开启的。那我发现了，你在当你把这个 loop 开启之后啊，它后面有一个这边一个 return level， 就它后级数的增益度，我觉得类似于是一个 buffer 的一个功能。当你把这个增益度打高的时候，它会影响这个后级工作的音色，这点是我觉得非常有趣的地方。也就是说你把 loop 打开以后，你把那个钮打满，它会给后级一个额外的增益，让这个后级工作更加的饱满。所以说如果一般的音箱的 loop 是可以 bypass 的话，我默认会把它 bypass 掉，但是这台音箱是个例外，因为这台音箱你把它打开以后，它会给后级一个额外的增益度，有了这个 buffer 以后，后期工作会更加饱满，声音会更加通透，更加有力度，所以我选择把它打开。那 J-Mode 呢，可能是我们今天讲三台音箱里边本身音色品质、轻音质量、动态最好的一台，本身音色比较纯正，但相对来讲它的音色可调性比较局限。那我觉得它有两个缺点，第一个是跟上次我们说的 T-Rock 一样，它本身因为动态太好了，所以你需要弹琴的时候手上劲比较大，那么相对来讲呢不太好驾驭，不太适合新手。那其次就是它的价格实在是有点过高。那好，让我们来看一下这台 Mesa Boogie 的 Longstar。 它两个通道，轻音通道就是类似于 Fender Blackface 类型的轻音，那失真通道呢是一个相对比较肥厚的，非常温暖的，带有一点点 Marshall 味道的这样子的一个失真通道，很适合一些 lead 和主奏的音色。首先这台 Longstar 它跟 Dumbo 有什么关系我并不能确定，但是有几点我可以确定。首先从它的旋钮还有从它的这个名字你可以看出它是一台 Fender 类型的。为什么这么说呢？首先 Longstar 大家知道这个是美国的孤星州德克萨斯州的一个昵称，那么德州什么东西出名？德州布鲁斯。那德州布鲁斯谁最出名？那他又喜欢用什么音箱？那德州布鲁斯今年的声音是什么样的音箱定义的？然后也不用我多说，大家能大概猜到这台音箱想表达什么意思。其实这台音箱本身音色比较偏暖偏闷，所以大家看到我把 treble 跟 presence 都打得非常高，这样才能让它的声音稍微亮一点点，但还是比较闷。那两个通道呢都有自己独立的三段均衡 presence 前级增音度和后级的 master 音量，然后这边有两个通道各自的100瓦50瓦和10瓦的一个功率切换功能。这两个旋钮我不是很确定什么功能，从来没用过，可能是 solo 或者说是 loop 的一个单独的一个 master 的音量的一个 boost 吧，不是很确定啊。那么这边呢是它的这个通道切换，这边是通道轻音通道和失真通道的切换。这边呢是失真通道的一个额外的增益级，也就是说如果你打到 clean 模式的话，失真通道呢是跟轻音通道一样只有一级增益，那它的增益度跟失真跟轻音通道其实差不多。然后你把它打到这边这个 drive 模式的话，这边有个额外的增益度的一个额外增益旋钮介入了这个电路，那你可以得到额外的增益级。那这个波档呢控制了整个失真通道，也通道二的整体的低频的增益级和低频的紧凑程度。那么中间是 normal 啊，它的低频比较紧凑，往上波呢是 thick 啊，稍微厚一点，往下波是 thicker 更厚。那我觉得其实说实话区别并不大，我一般会把它在留在这个 thick 这个模式上面。Longstar 真的就是 Longstar 前面版的一些简单的介绍。Longstar 这台音箱是我个人非常非常喜欢的音箱，我自己录我自己的东西，如果需要一些比较粘稠的、比较优美的、比较柔和的一些主奏的一些音色，特别是配合 Fender 这样的类型的琴，一些比较抒情的音乐的话，我首选会选择 Longstar 的过载通道。那我前段时间的一个翻弹作品呢，就完全是用 Longstar 的过载通道录制的，给大家简单听一段。
那如果大家觉得音色不错的话，会把完整版的视频的链接放在视频下方的简介区，大家不妨点进去观看一下。那 Longstar 呢，是我个人非常常用的一台音箱，也是我个人非常推荐的一台音箱。那它的价格呢，在这三台里边也算是最便宜的一台，相对比较亲民，二手呢大概也在10000元左右，而它本身各方面的素质都很高，所以比较适合一些实用主义的朋友。那最后我们来讲一下 Bogner 的 Shiva。 那 Shiva 可以说是在今天我们讲的三台音箱里边可调性最强也是最有个性的一台，它可以做到一些其他两台音箱做不到的东西。我们来先看它的面板设计，青铜的设计很简单， Treble 和 Bass 加 Volume， 这是比较传统的这个分的 Bassman 的设计，就是一个 Bright Switch。 大家可以参照一下，上面有一台65年的元年的 Bassman， 通道设计基本上是一样的， Treble、 Bass、 Volume、 Bright Switch， 大家可以看到基本上是一样的。然后这边是失真通道，失真通道呢有三段均衡，再加上一个这边 volume 和一个 boost volume， 一会儿会解释什么意思，就是它的额外增益度，就是音量增益级三段均衡，这边旁边一些小的波档，一会儿我们来解释。这边是 master 部分， master 部分是 presence 和 master volume， 这个跟这个 dumbbell 非常类似。那失真通道的这个 mode 旋钮呢，是一个增益级的控制旋钮，按下去是大增益的模式，把它摁出来呢是小增益的模式，旁边是 bright switch， 然后这边有一个 tone shift， 是一个中频的一个切除的一个功能开关，比较类似于 Marshall。 那整体来讲，就像我们说了 double 类型的音箱，它的追求的目的是需要一个类似于 Marshall 的比较紧凑比较高增益的一个失真通道。那如果以这个为定义的话， Shiva 是所有的这些音箱里边它的失真通道最像 Marshall 的一台，它是非常紧凑非常现代的这种高增益的模式，而且它的可调性也非常强。那这台20周年的 Shiva 跟普通 Shiva 有什么区别呢？首先它的后级管材用的是 KT88， 那普通 Shiva 有 6R6 或者说 1R34 的版本。然后呢，其次这两个通道的这个 boost 功能啊，它的 boost 的方式也有一些重新的设计的变化，重新感觉这台20周年的 boost 更加的实用，它的 boost 可以让后级更加饱满，有点类似于之前我们讲的 J-Mode 这种 boost， 它并不会影响太多的整本身的这个音箱的音色，但是会让后级工作更加饱满。然后呢，失真通道它额外加了一个这个增益的这个切换的模式，可以让这个音箱的失真通道增益度更大，可以满足更现代更激进的一些演奏方式，然后可以满足一些比较偏摇滚风格的乐手的喜爱。但是总体来讲，这台音箱还是比较分的类型，比较适合于比较弹一些小清新，或者说是一些像 New Soul 啊这样的风格。所以我个人觉得二周年这款比起普通版整体的提升和升级还是挺大的。那这台 Bogner Shiva 呢，可以说是我第一台真正意义上的发烧音箱，也是我收藏这么多音箱里边唯一一台我从国内带到英国的，所以这台音箱对我的意义非常大，我平时用它也用的比较多。唯一一点让我不是很满意的就是这台音箱如果你要切换通道，它只有两种方式，一个是背后有一个波档，还有一个是用踏板切换，像我这种不喜欢用踏板的，所以每次我换通道必须得跑到后面去，从后面切换然后再跑回来，所以非常的麻烦。如果它在前面有一个这个通道切换的按钮，就会方便很多。那 Shiva 的可调性非常的强，它整体的音色比较偏向于英式，比较硬一些。那它的缺点呢，是它切换通道并不是那么的方便，而且它的价格相对来讲也比较的高一些。那就是今天我们要讲的三台音箱，它们相对来讲都比较适合一些玩的相对比较清淡，但是同时也比较杂实的现代派的乐手。无论你是玩 Funk 还是玩 Blues Rock 还是玩 Jazz Fusion，或者说是当下最火的 New Soul 风格的这样音乐类型，我觉得三台音箱都非常的适合。
那同时他们也非常适合玩单块的朋友，所以说如果你只考虑持有一台管箱的话，那这三台都是非常好的选择。通过今天的介绍之后，不知道大家觉得这三台音箱里面哪台是你最喜欢或者最感兴趣的音箱呢？不要忘了在下方的评论区里面留言让我知道哦。那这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如果你喜欢的话，请不要忘了点赞、收藏、转发三连一波。那如果你有任何问题的话，也欢迎在评论区或者弹幕里面留言。那这里是 Skyline 天下老师，让我们下期节目再见。